阿才说搞了几块木板回来，咱过来看一下。今天改造一下这个船，这船的话，那个木板都坏了，这里还挺新的，有几块够用。 新的板换上来了，那个我们干活的话就也好干一点啊。
这个开的也好像也感觉又回来了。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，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